传承2000年的绝技，厚度比蚕丝还细。龙须糖到底有多绝？一捆上1根的龙须糖是皇家尤其喜爱的美味，数百年前就曾被皇帝看中，带入宫中独享，100年后才有流传到民间。而龙须酥的食材并不复杂，只需要使用一些麦芽糖和小麦粉就可制作。我们需要将麦芽糖快速地对折称扯，由于糖的粘性比较高，在扯丝的过程中，我们需要不断地往糖的表面掺入炒熟的小麦粉，防止糖粘在一起，影响龙须糖的层次感。所以在称扯的环节非常考验师傅的熟练度，手法娴熟的老师傅可以扯出上1根厚度的龙须酥，比头发丝还要再细上10几万倍。